璀璨星空、闪耀昆生的百万烟火秀。3、2、1，哇！我们要庆祝蓝昆生代天府建庙360周年高空烟火秀。耶！大家把你们手中的这个荧光棒举起来。对，哇！我们有很多摄影机在拍着大家一起来见证这历史性的一刻。蓝昆生代天府建庙360周年。哇哦！信众看到它的所有的图腾都是以圆形作为主轴。对，因为咱今天是360周年这个金曲晚会，各位圆周就是360度。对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都希望所有的信众，全球昆生王联谊会的所有的好朋友，全台湾的好朋友都能够圆满平安。哇哦！哇，好璀璨、好亮丽的高空烟火！希望今天在场，以及在我们网络上面或者现场看我们直播，还有在场所有的那信众、所有的好朋友，大家看到今天这么精彩的高空烟火，都可以祝福大家身体健康、万事如意！掌声鼓励！无人机展演开始，大家赶快把你们手机拿起来哦，赶快用摄影哦，不要按到计算机，对，赶快哦。史上唯一创举，代远天长，坤耀永恒，南昆生代天府庆赞建庙360周年。哇哦，好漂亮、好壮观的无人机哦！到底它会排出什么样的图案、文字呢？大家请慢慢的来欣赏。如果表演到精彩之处，大家请用你们尖叫、掌声来代表。从前这个地方再出去就是昆生沙扇。有一天，渔民发现海上飘来一艘王船，哇！里面有6个神尊。耶，王船耶！决定留在南昆生，留在台湾，这一留就是360年。哇！谢谢王爷。好立体的王船哦，360度的哎。王爷有5位，孟贤好利个。来，李府千岁，来哦来哦来哦，注意看怎么变化哦，祈福千岁，哇哦，哇，5府千岁，人台语里咧讲53王。千岁，朱王爷，来，
最后一位王爷范千岁，王爷缓红，哇，150年后，这个地方改变了，原来的沙洲就淤浅了，所以呢，庙就要迁移。是找到康郎山，发现已经有囡仔公，所以咧，所以今摆来应该是咱的万世家公。再见，囡仔公。阿公，OK， 好，我们的吴王，哇，哇，这是在激烈的征战。对，对，我们吴王就是在当时的当下留下了一个印记，一个疤痕。哦，我们用无人机高空展演，希望王爷的神威远播，这段历史一定要代代相传。你讲你先来，你讲你先来，安尼到底是什么人先来咧？这个时阵呢，这个时刻，敢讲是？要安怎解决咧？哇，安尼即马是天兵天将，甲这个阴兵阴将咧相拍现在的哦。无人机在变换队形，到底要呈现什么给我们呢？哇，屁将差点当机，当钱，你讲你先来，我先来。哇，好漂亮哦，厉害吧？好好看哦。结果我到处理的时阵，感觉大声的爱请出来了。哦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哦这，时阵，观世音菩萨来咯。今年咱南昆山大殿府要庆赞建庙360周年，今年都一系列的活动，来欢迎咱全国县市大众来共同参与，共同来庆祝。5月21、22举办着义阵演礼，咱有邀请到全国义阵来咱做艺阵的表演，其中有几间有文字身份的义阵，非常精彩。7月24举办着南昆山情人节路跑活动，要来邀请到咱喜欢路跑还是情人来参加。大家为着咱的，互咱的健康，互王爷甲咱加持。11月11到13要举办着咱的2022的昆山人平安祭，由着咱本庙交咱云管处来主办，由着台湾首富文创来甲咱协办，台湾首富提供平安夜，请到那个五王来甲咱加持，个法师的加持，使互咱每一个信众当平安。规年度丰富潜水家去到万善堂，做着历史回廊。南昆山大殿府建庙以来老照片，搁一寡故事，拢写伫顶头，拢会当来参观，当来了解咱南昆山大殿府的历史。欢迎所有县真大德，大家踊跃来到咱南昆山大殿府来行行来拜王爷，大家平安发财，感谢大家。